我们知道，一般比较胖的人的话，基本上晚上睡觉的话，大部分都会打呼噜。那当然的话，这个体重的话和我们打呼噜是有关系的。我们俗话叫打呼噜，在医学上的话叫睡眠呼吸暂停，也叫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。这种情况的话，是因为肥胖的患者，因为他的体重增加，体内脂肪含量增加以后，那么他的口咽部的一个结构就是跟正常体重时就已经有所改变了。因为这时候口咽部的脂肪大量的一个增多以后的话，就会导致我们悬雍垂呀，然后咽后壁啊，整个的那个空间化，通过的空间会变狭小，所以这时候的话就容易造成气道的一个阻塞。另外的话，因为脂肪的大量堆积以后的话，我们腹部脂肪也会堆积，这时候的话会使得横膈的那个运动，相对来说的话会有障碍，所以横膈它会向上抬，所以这时候整个呼吸运动会受到限制。那么话，因为各方面的原因的话，导致这个患者的话气流就不会像正常体重的时候那么通畅，所以这时候的话，在睡眠状态下平卧的时候，就会出现那个阻塞性的一个通气障碍。那么表现出来的话就是打呼，也就是我们医学上的那个睡眠呼吸暂停，所以这时候啊是需要去处理它的。